大家好，我是洋洋。大家好，我是灿灿。你看俺这河南的天啊，你说冷吧，好像是冷灰；你说热，好像是热灰。说之前有雨雪的，去年呢给他买那个驱寒露，给我淋糟了。今年不要了，今年俺正好这回去买了酒，再给他弄个驱寒露，就按上弄。中，这天正冷，懂不中？乖，说这两天有雨雪的。对，走，咱看一下。大小，耶，你这小生活前几天啊，呀，又是烤肠，又是。等我喝点，搁这。滚！你这有香肠，有鱼肉的，呀，有小茶壶的，你滋儿行倒啥？啊？倒啥？我不喝，我一碗。啊？你今个没出去？有，才回来。才回来呗。我请你帮忙呢。咱啥事儿？一说。咱家里有炉子，你知道咱冬天马上这两天落雪雨了。你去年给他扶干那炉子，咱扶天一暖和，搁我这边淋糟了。你外边我这再弄一个。去年俺那个赖，咱别按火了，今年那个好的，不中，咱挑一个啊。挑。你看哪一个拿给他扶干一个活着的。咱扶房间小，这个光长了，长了都干吃了。长了不？这不赖，这个那厚的很。就是干到卧室里边。这大的管吃。就你来挑一个，给他扶干拿我这种。听家伙。不用，我给钱去哈。小，坐，给我坐车。啥坐车？拿管子拿啥的呀？对。让管子发热的。对，配件别忘了。小，这能连管子拿着的。吃饭拿的，其实咱吃。我娘妹子，你家这屋里走一圈来。这也暖和呀。中，好。跟你来。这俺捏配件我都没想过。这防烫。哎。你拿个壶给他锅溜烧水。那壶哪是？烧搁那炉子上烧水个点点。那是一关，家伙来我烧水都挺多呢，对不对？不给你关，行啊。啊。老小，出发。正好咱不干里了。好，搁这个。看媳妇都一拿，还暖和很。哇，正好咱不干里了。老夫。哎，干了。你怎么这样子？给买着。你家那个手机我给你买不上，你这个比去年那个高级。你家那个凑合我胡我管使，你给我买破，你这破能给我买着，你这该怎么着？你给你买别别的，这花了多少钱？不是，这两天可下雪了，往屋里一安，还更暖和。搁这吗？搁这，那么问题。烧红鱼啊！那不烧红油。不过，搁这管子拿来。我觉得还是管暖和。这管子拿去了，我给他冒汗。这往烧红油，咱这儿往烧红油，咱管烧红油，这个还是这这坐哪里是吧？对，拿火上我包，你注意啊，这炉子纸啊。这。哎，对。这是铝的，这是铝纸，烧不放。哦，这里粘不完没用。看都粘不动呀，是吧？这个丝儿打的一点毛病没有。不，看吧，这个是倒回的啊，你要多少啊？然后这个是接回的，这是啥？后门，那是后门。我给张住，张来是。这要不养起小木了，这顶吊吊也挂门儿，这就跟那个炉子在家里多暖和这。那是得呢。这个老头都是搁那大牌子上的，得劲。不，你就说这花门一关关住，这屋里风密紧的很。看看这火，看一点烟不冒，看一点烟没有啊？看一点烟没有哈。这个摆上。等会儿那个啥事，有个水壶往里坐。你没人等咱东西红鱼，跟咱推里边红鱼。我这几个鸟啊，几个头都完事。对，你喝水不用那壶烧了，直接这都是烟。我说这里有雪嘞，我说赶紧给你买回来吧，买回来到时候别冻着老头了。我在屋里死了。那就暖和。这上过这老头儿打这个上班来不当卫生人。咱柴火多付，咱不烧柴火。你这个这能下到雪，完了你搁这屋里待着都是人，就是你都不知道往有人这孩子都是人。你看老头子我这。只管烧柴火，咱这个放心多。啊，中好。其他咱不烧，安全为主。不，这火上炉了是随便烧出来，咱也吃饭了。
吃饭呀？今天吃完回来，你这屋里我跟你说不穿好再走出。咱几个老哥都在这儿。你看这一会儿都多少吃啊？对不对？你妈这想推家着，长我都难我了。能我，咱吃饭去走，走，走，咱吃饭哈。就这根活了吧。